好乖。好乖。我看，好乖。哥，我看看，我看。你们要剪指甲了？指甲那么长，马上就大难临头了。Max 呢？三只要一起剪指甲了。大难临头了都不知道，就选你。你看，你先剪，好吧？就你了。你今天又要剪指甲了？瞬间舌头都没有了。乖，我们先吃个东西好不好？喵还没开始剪呢，我看。就一下啊，我看。好好，很好。好乖。我的耳朵。你的小鱼干。小鱼干都被你吃光了。你的指甲把家里小鱼干库存都给吃完了。今天怎么那么难搞？爸爸已经快要断气。我刚我的大动脉被他拉了一下，你是要谋杀你爸？我要断气。指甲剪得干干净净的才是美女啊！你给我看。甜甜爸爸，好烦。很快就好了啊，我们好棒，好棒！我一想到后面还要再剪两只，我就已经出汗了。今天我们后脚就不剪了啊，指甲看上去还可以，磨一磨，吃个好吧？吃的时候这么开心，不生爸爸气啊，不要记得是爸爸剪你的指甲啊。好了，修一下毛就好了，我们。修毛也不怕。吓死了，吓死了。一会儿就轮到夏后跟麦子了，熬过去了，熬过去了，都干干净净了，不要生爸爸气啊，夏后，你给麦子做个榜样好不好？爸爸给你吃个小鱼干，给你吃。不，你看，第一个剪得很好嘛，解释没有。这位女同志躲在爸爸怀里是没有用的。好乖。你看一点事没有。你看一点事没有，轻轻的一刀。好乖好乖啊，好乖。你比奥卡乖，
好乖。乖啊，我们乖。嗯，你比他表现好啊。今天挺乖的。嗯，挺乖的吗？小狗乖啊，剃一下毛就好了。好啊，小狗，来，给你吃一颗狗粮，好不好？今天也是好乖的一天啊。Max， 你也要剪指甲了。你也逃不过，嗯，剪指甲的命运。我们来试试看，你害不害怕？好像你还好吗？哦呦，这个弹射度，哎呦，但是不叫啊，好怪啊！来，给你吃一颗狗粮。不吃，哦，吃吃。哎呦，不害怕啊？啊，不怕。哎呦，好乖，好乖。好乖啊，好乖，好乖 ，Max， 还差一个，还差一个，就剪好一个脚了。嗯，好乖，好乖 ，Max。哎呀，你比奥卡这个乖多了。嗯，别人家的狗。嗯，哎 ，Max 好乖。哎，你看，剪好了。什么小天使、啊、这么乖，所以事实证明原来是我们家两个太吸睛，公狗的指甲粗很多，身体大，什么时候都大，表现很好啊 Max。 Max 好乖啊，大哥哥表现得非常好，乖，好，走，去玩了。铲屎官一个人捡三只狗，看看，惨烈，都是毛。